大家好，我是金管服务郭春福，我伫这个帽仔界已经做60年，单帽、纸帽、银帽，我拢有咧做，尤其是单帽甲纸帽，是我民国67年到70年开发出来的物件。即卖电电马的帽啊，是目前我所做过台湾啊，甚至世界上界大顶的银帽。所以我是按说讲，要注重一点，要来申请金氏世界纪录。我只邀请全国兴趣摄影的好朋友，大家来参加由台南市政府文资处所举办的摄影奖摄影比赛，奖金45万，收件到我6月30，大家来参加哦。